我想哈，这个有关于就是就这最后这一章了。我想这个当初哈，这个德国应该是这一次的这个俄乌的这个冲突里面哈最大的这个苦主了哈，因为从一开始这个不论是这个关系紧张了，很清楚的就到北溪二号。那北溪二号基本上这个德国总理肖兹也已经做出这个很重大的这个决定嘛，那停了。那现在就是我们还是要回归到现实嘛，就是说既然德国需要这么多能源，好，那这个不管是经济发展也好，或者是这个民生所需也罢，我想既然需要的话，虽然双方关系很紧张了，只要这个德国没有讲说要主动停，我想这个德国应该还是会这个让这个能源这个进口了哈。那我想刚刚也一个背景说明也讲嘛哈，就是说美国其实也讲的比较这个弹性的嘛哈，就是说美国会主动做了，那当然希望欧洲跟进，但是欧洲如果没跟进，因为欧洲它跟它的这个民生经济有关哦，其实它要考量的比美国啊的这个还要再深远了哈，所以他做就德国总理做这样的决定，我觉得也不是太这个惊讶的一件事情啊。是看 Zelensky 真的表现得有板有眼，现在大家已经公认他恐怕是二次大战后继丘吉尔之后的第一号欧洲的大英雄，所以将来如果你万一选上总统，要以他为模范。第一个，你不要讲外，你不会把台湾带进那个困境。我知道你已经讲过了。第二个不，丘吉尔不一样，丘吉尔是指挥，丘吉尔是美国出了钱，丘吉尔指挥美国，指挥欧洲把纳粹打败，现在还在战争发这个进行当中，未来还不知道了哈。我们现在还两个人的困境不一样了，不一样，完全不同，不能这样比了。我们请继续说。不过几天前呢，当双方同意这个人道通道建立的时候啊，我已经预言这种无差别的轰炸即将到来。为什么他那么好心说你人赶快跑，赶快跑？我就是要炸，尽量炸不是平民受伤的轰炸嘛。哦，那我的预期哈，恐怕跟各位不太一样。我认为乌克兰的战争会比大家想象的很快的结束。因为三方俄美跟乌克兰本身没有一个会是全胜。也没有一个会需要举手投降，那三方呢都已经走到兵疲马累，就觉得说我真的是骑虎难下，但是呢也不能叫停，因为总要给个面子嘛，总要我回家给国人有个交代，总要不会给世界世人看好戏。而且呢他私底下还盘算说，到目前为止所否付出的代价，是不是和谈的结果能够值回这个成本。所以大家都在算，大家都算。那这样大家都在算的时候，就是大家都会拼命，就自己的能力所及啊，达到最高的境界。所以呢，这个苏啊，这个俄罗斯不能讲苏，你知道吗？苏就是 Soviet， 是俄罗斯就拼命的炸，拼命的炸。但是呢，我觉得拜登有暗示 Zelensky 说，你要撑住啊。你要撑住，你不能让我丢脸。所以现在Zelensky是骂拜登，但是骂拜登一定叫他要撑住，因为你如果撑住的话，我的这种非传统的制裁啊才会有效哦。那这个外传说《华盛顿邮报》说已经在波兰要帮他设立一个流亡政府，我听的真的是很哦，你知道吗？什么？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拜登的声望会直线下降。这个华盛顿邮报登的，我华盛顿邮报登的。原来拜登就是要责任是给签到那个西部那个大臣嘛。我觉得是今天所以会打到这个样子啊，就是拜登跟那个美国政府哈，在开始的时候，比如说他要进去乌东，或者是他要开始扩散，他没有做提早一步的警告。到目前大战到现在为止，好像都是那个俄国在警告美国说，你不能动，你如果动就有很大的危险。我从来没有听过布林肯或者是拜登说你不能动，如果你动就有危险，没有，是单方向的警告。而且这个俄国一警告，美国就怕了。那美国不但没有办法使俄国怕，而且连警告的声音都不敢出来。所以我觉得三方到都进到自己的顶峰的力道以后，他们三个的力量会达到一个交集点，就不得不谈判。那我认为啊，现在其实那个普丁已经显露疲态，因为他最近提到的条件啊，比前面两次的具体，
而且我认为有让步，比如说那个克里米亚要是我的，哦，比如说两个乌东的人民共和国要让它独立，这个本来就是这个乌克兰的政府是自权所不及的地方，所以表面上看起来是不好看哦，是割裂国土，但实际上没料嘛。还有第三点哦，要把你的中立地位写入宪法。这个如果发生在台湾啊，我们大家高兴死了，我们八求中立而不可得。所以哦，凭良心讲，如果你不太考虑面子的话，这个条件是可以接受的哦。啊，然后呢，现在就看美国了。那我觉得你们刚才都在骂德国，我觉得德国没有骂德国，就批判德国了。没有，是说德国现在蛮惨的，没有批判德国。不是，但是德国因为哈，就是对这个禁运石油哈，好像就觉得有一点受不了，直接影响他们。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好的，因为哈，我禁你的油啊，我如果完全不卖的，那看大家谁受得了，谁受不了。我觉得德国如果今天是梅克尔在任的话，我想恐怕是一个不同的场面。你美国可以讲嘛？你德国没有的油我都给你嘛？美国不能讲这个话，为什么不讲呢？对不对？你美国就讲啊，没关系，我增产石油我都给你啊，而且照嘛卖给照你买俄罗斯价钱卖你啊，不就好了吗？哦，这个事情你仔细看了，你仔细回想啊，从头开始都是美国在那边搞的，所以美国搞说马上要打了，马上要打了，而且96小时基辅就会拿掉了，是不是美国讲的？莫斯科有没有讲说我四天要拿掉？大家莫斯科什么时候讲我九十六要把基辅拿掉？没有听到普丁在讲，普丁只是说我没有要打。开始的时候不是这样吗？当然，普丁话不能信，共产党话不能信，俄罗斯话不能信，因为他们有一种苏维埃斯的谈判法啊，那是很厉害的啊，很少人能够谈赢他们了。但不管怎样，这个真的讲说什么速战速决是美国人讲的嘛？俄国人有讲过我要速战速决吗？没啊，没，你听谁讲过？他也没讲啊，对不对？所以在而且你刚刚讲那五点哈，五点第中间还包括了啊，让泽连斯基继续当总统了，哦，总理要我来任命了。还有一点很重要一点，俄国人怎么讲？俄国说哈，我们正在帮乌克兰非军事化。不太懂，我当时看这个新闻，我以为说是乌克兰的人讲，不是乌克兰的国防部长讲，是俄罗斯的国防部长讲。为什么？他把他军事都炸掉了，现在嘛。换句话，我把你炸光了以后，你就没有军事设施了嘛？你就非军事化了嘛？俄国现在做这个事，你看这句话很玄妙的，不是乌克兰讲说我们要非军事化，是俄罗斯说我们已经在帮他们非军事化，炸光光。现在情况就是这样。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